Hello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阿豆。今天我们又要来做开箱介绍哦。虽然说我身穿的是 Mizuno Pro，可是我们今天要来开的是 Zedo Pro Status 的手套。那这两个手套都是由同一个球友他委托我来帮他定做的。那我们现在就来看看他到底是怎么样的手套。事不宜迟。这都是今天才刚从日本坐飞机过来的。那我们现在可以在桌上看到，就是这两卡的补套。那先就型号上为大家来做简短的解说哦。这两卡都是目前在巨人队小林辰司 Kobayashi Seiji 的 Modelo 这样子。那这一个型号呢，大概有两个特征，两个主要特征。第一个就是说，它的球带算是比较偏深的，算是比较偏深的。那另外一个特征就是说，它基本上算是重型的捕捉手套。所谓的重型就是垂直型的。那因为其实在日本啊，它的捕套大概可以分成两种形态，一种是横向的，另外一种是纵向的。那其实横向类型的捕套，其实目前已经越来越少了。那目前呢，在职棒圈还有在市售的捕套的范围里面啊，大概都是以纵向会为一个捕套接捕的主流这样子。其实原因是因为呢，目前这几年大概以投手来说，如果你是一个强而有力的投手，大概你除了直球之外，你都要有一颗纵向的变化球。所以捕套呢，也因应越来越多投手是投所谓的纵向的变化球，会去做逐步的演进这样子。所以目前横向的捕套算是相对少的，那市面上的主流都是以纵向为捕套的主流。如果说你真的很喜欢横向的捕套的话，大概你只能走定做这一条路这样子。那以上大概是就日本捕套横向纵向的形态来做个介绍这样子。那我们主要还是要来看一下说，这两卡的捕套到底有什么特别的？介绍完刀模之后啊，想先介绍这一卡好了。这一卡就是这个球友啊，他一次定做了这两卡的 Zedo。那除了这两卡之外呢，他又另外定做了一卡哈拉克亚马的葡萄。那有钱人的世界就是这么的朴实无华，哎。那我们今天刚好阿豆也取得他的同意，来做个分享，这样子。那这些配色呢，完全是这个球友他自己去发想出来的。像这一卡就是以白色跟深蓝色带红色滚边来完成这样子。因为这个球友呢，他是打棒球为主啊，他应该也是蛮常在蹲捕的，所以他大概就3、4个月前就跟阿豆讨论说，想要做几卡补套来玩玩这样子。那阿豆也陪他讨论，然后给他一些建议，因为他说他不想要拿太大太重的骨套。那阿豆就给他一个建议，大概说这个型号叫做 BPROCM920，大概这个小林的 model 大概会是蛮适合他的，所以他就一口气定做了两卡。那这是其中一卡，给大家看一下哦，补球面是深蓝，
然后呢，背面大概就是以白色、深蓝、跟红色为主轴这样子。那他这边呢，还有加一个他自己喜欢的刺绣跟腕台，他是86号。然后他的刺绣呢是粉红色的字挂金边这样子，这个也是蛮突出、蛮炫的这样子。那另外再跟大家介绍一下说，如果是你是走定制的话，基本上啊，你在拇指这边都会有个钢印，像这个因为是硬式的定制啊，所以它会是 BPC-PRO。那如果你是软式的，大概就是会是 BRG-PRO。这里跟大家做个说明，这样子。那另外这一行啊，都觉得说，是更为特别。它主要是几乎是选择紫色的皮革，不管是接球面，或是手背面，几乎都是以紫色。那搭配一些橘色滚边啊，然后黑色线这样子。那在腕台这边呢，它把颜色的底色改为黑色。那这两个战狼的刺绣还是维持粉红色加金色滚边这样子。那这一卡其实就是跟刚才卡都是 BPRCM920 的 model， 所以在型号在刀模上面来讲，其实没有必要再多做介绍。唯一阿豆觉得应该要再拿出来提一下，就是说，你如果想要做一卡 Zedo 的手套，不管是投手内野或外野或补套的话，那你不想要跟大家用差不多的颜色的话，你可以选择这一块紫色皮革。阿豆觉得说这一块紫色皮革的质感算是非常的优异。那如果你选择的是这一块皮革，你拿出去要撞套的几率应该是相对低的。这边给大家做个这块皮革的介绍。阿豆认为说这块皮革是蛮值得定做的。那以上就是这两卡补套的介绍。那如果说，之后哈拉克亚马的补套再到的话，阿豆再来跟大家做哈拉克亚马补套的介绍。那我们今天的开箱就到这边，下次见哦，拜拜。那我们如果有其他想看的主题，也欢迎在影片下方留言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也别忘了帮我按赞跟订阅哦。我们今天的主题就到这边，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